空。好。五万。是。七。错两扑喽。三笔。中洞。七。这边也是中洞。二万。五条，响车，响车，来四号，三条。哦，我对杨子毅的呼吸真的太大了，动作不要太快。那企图记到现在，好，你不创造这么高的，今天打的不刺激，你要这样讲，对不对？南风，真是刺激啊！刺激。现在人压力大就要找刺激，四条，猜了，破了，马上猜哦。这两个牌路很像啊。四条，原来这么多。碰断的牌，一条，一条，从中，二条。十七，从中。子怡，不要撞到镜头啊！好。五万。对，侧身啊，很好。六条，放炮。值钱了，绝招人物高手，有了，有了一只小鸟，来了一只小鸟，哇，十一万四哎，头，二条，九条。万一盯着影输的少，谁？七条，牌平，打什么都不对，不要这样想，你们才九千多，你才一万，才六千呢，对啊，六千拼一万一，十一万，十一万，六笔，十七笔，六条，小鸟，从头打回来跟我一样，九条。打这么多就九条，六条都做出来了。来了来了来了，来了吗？七条，几乎都是条子。七笔，七，出得好。八笔，高峰，二笔，五笔，我就知道。这牌秉持啊，你这牌根本就不要玩，应该打那个，这牌没有机会了，对啊，这牌没有机会，你知道吗？这牌秉持多难打，不管是怎么样，很危险，牌而且你这个五笔靠四四笔，你要打，你要打的话，你先打那边的牌，那五笔也是有机会的，对不对？你现在找安章打，一二万，你的牌还远，
完了，今天没有这个，不会了，这才第一把，第一把，不会结婚，没事，我怕撤了呢。不会了，感情。他现抓五饼了，他现抓五饼，哎呀，抓一对很好的牌啊，干嘛去打五饼呢？他是第一名嘛，没有，不是你打八饼，我打八饼啊，他要打二饼，他就五饼，他原来五八都没事，你知道吗？当然要过了，当然要过了，这么惨，好，他只有一个底，好，一个杠，两分，哇。加起来是12万2000块钱。哎呀，你知道有些人痛苦啊！有些人，大家眼睛都看着你们了。对，来下一场。明杠一台，底台一台，总结两台。第二台，好，这奖金又往上加了3000块，对不对？现在是14万4250，嗯，好，总奖金不关我们事啊，现在，但是你们下面两个不算太多，因为最多在那边了，对啊，啊，对啊，但是你们可以创造更高，待会反正有机会会跟他们碰面，当然啦，来，加油，嗯，所以当场牌，好，马上来看看地下的牌，先看张博元的牌。想必你一定很没劲，最高的奖金被抢走，万字抽得顺，有钱就要抢，不然你会后悔的。钱少的代表就是你，369万等牌凑，再摸卡五饼，9500也别放过，22000也不无小补啦。日冠都没贡献，周冠就要好好来表现，碰南风凑14条，抢钱的重责大任就交给你喽。东区罗姐要发威，棋手依旧是那么碎，大字不要就早些跑，赶紧凑顺来抢奖金。行，我给你看，拍子往前。包。芭比，哎呦，北方。这两把球没什么劲哈。嗯，真的，都好像这样。南红，拜拜。两场打完以后，后面每一场都是有钱人都要全部在台上的，嗯，不要抱着那种侥幸的心理。最后遇得到，拜拜。发财！9万。6万。黄忠。2万。是啊，8万，标套，哎，这里，啊，那里太远了，来8万。